Valleiba 位于东北地区的战略位置。作为南美洲最东部的地方，它更靠近非洲和欧洲。致力于高效管理、蓬勃发展的经济和坚实的基础，共同打造了卓越的商业环境。Valleiba的每个乡镇都至少设有一所全日制学校。目前，职业学校的发展也已经遍布111个乡镇。这表示有更多的人为工作做好了准备。Valleiba的学校评级高于全国平均水平，大学和学院培养出优秀的专业人才。Valleiba 在 Fundação Getúlio Vargas 的全国远程教育排名第一。Valleiba在巴西范围内实现了最广泛的基层医疗覆盖率，覆盖率超过92%。Valleiba拥有34家公立医院。整体上，暴力案件率普遍下降，达到了过去10年中的第二低水平。此外，谋杀案和对女性的犯罪数量也有所减少，银行机构抢劫也有所减少。Valleiba 的生产区和工业区遍布全州，本地产业正稳步迈向前所未有的强大。Valleiba 为纺织行业的企业提供了大规模的激励措施，打造了东北地区最大的纺织业中心坎皮纳格兰德地区，这为54个城市和超过4000家企业创造了更多的商机、就业机会和收入。Valleiba 有巴西最出色的可再生能源潜力，拉丁美洲最大的风能复合体即将在这里建设。Valleiba 还拥有巴西最高水平的太阳照射。在科技和创新方面， Valleiba 是巴西的一个全国性典范。该州与教育机构建立了紧密的合作关系，发展了生产链，拥有完善的光纤基础设施、优质的道路网络，同时还积极推动发展机构和创新项目。Horizontes de Fundação Technological Park 是 Valleiba 迈向未来的崭新篇章。这个空间专注于加强 Valleiba 在技术创新和产业发展方面的领导地位，推动新业务的孵化、研究和开发。Valleiba 的道路基础设施非常出色，所有乡镇都有铺设柏油道路连接。我们正在进行大规模的自来水工程，已完成超过1500公里的管道铺设。此外，还有66座全面运营的发电厂，为 Valleiba 提供稳定的电力供应。Gabadillo 港是一个战略要地，交通便捷，费用较低，没有航运瓶颈，在面对高峰需求时能够立即提供服务。州政府和市政府通力合作，为能够创造就业和收入的投资者提供各种激励措施、减税、补贴和其他吸引力。 Valleiba 正在新建东北地区最大的旅游综合体，经过精心规划，结合可持续性、高标准的商业和服务，国内外知名企业已经展开在 Cabo Blanco 旅游中心的建设工作。除了最迷人的海滩自然风景， Valleiba 还提供其他吸引人的旅游路线。 Rua Pessoa 会议中心是该国最现代化的会议中心之一，总建筑面积超过48000平方米。投资的机会、生活的机会、成长的机会、做生意的机会、享受生活质量的机会，机会正等待着你。Valleiba 州政府，我们都是 Valleiba。